Hello guys, welcome to Universe. 我是刘星。然后这次要拍一个解谜，就是不凡中的平凡。平凡中的平凡，对。然后作者是谁呢？等一下，作者是这样，他是做。他是好吧，他没有说他是谁。他的巴哈叫做 TTCEEMO， 对，对啊，就这样，因为那个音应该不能拼出来，好吧。然后至于 Here Bride 的话，到时候好吧，算了，没事。然后因为我换了 skin， 所以不知道什么就有装 forge， 就是可以有模组的那个 skin 都看不到，不知道什么。所以好，那我们直接来我们的解谜。对，你看我换这个短袖 skin， 感觉好清凉。好，那我们开始，请先阅读后再开始游戏。游戏规则与剧情。游戏规则说明：不可开挂，就是不能作弊那些的。不可打破地图任何一处而逃出去。请用和平模式游玩，亮度随意，无跑酷。机关或钥匙请放在钻石砖上，且不能重复使用。OK， 亮度随意，无跑酷这个我最爱，呵呵。主角达达有，巴上有讲过。我叫达达。我有个很稳定的工作，但是每天都要做同样的事情，薪水不低，但总是让我觉得厌倦。今天又是一个平凡的上班日，当个平凡上班族，赶快穿着装吧。按下游戏按钮后开始游戏。OK， 然后和平，然后亮度随便，对对对对，然后 forge 没有，好，那。没东西，走。一张床，这是电灯，可以睡觉吗？不行。哇哦，帅！叉叉日报，头版，最近，总督府前又再次爆发警民之冲突，总共调动了1000名警力才得以平息。达达。又是这种无聊的新闻，看了就烦。好，那这是剧情一。打请机神来准备上班去，先去衣柜里找西装穿。就是，哇哦，这帅哦！呀，我还是不懂他们这样。那这到底怎么放呢？就是一个告示牌可以放两把武器，两个东西，对啊，我真的还是不会用那种。这个是我看一下，对哦，这没有那个，不能放大。上班用制服、睡衣，干嘛放那么高、哦？皮鞋，西装裤，不想穿裤子没关系，我也想穿，我不会当弱牛的。OK， 好西装才怪，这个还是拿着。等一下，穿睡衣搞不好会有成就，穿着睡衣上班，算了，还是不要，正式一点。OK， 好，那 So 现在把熔炉丢到双箭图的下方。我是熔炉里的熔炉，哼，把这丢到下方。哇，等一下，好帅哦！怎么弄的啊？熔炉里的，哇，作者这怎么做的啊？好帅哦！good， 加一分，不是。再加一分而已，不够，加个20分。
好多。往走廊，还有东西吗？没有。走。哇哦，这是原本的地方吗 ？OK， 好，我知道了。走回去。然后上面没东西，这个是剧情二。上班去，今天又会有什么平凡的事呢？出门后即到公司，哇，好近，风和日丽的一天。就，这里是停车场，停 ，OK， 好，大家都骑机车上班，应该这样比较快吧。好，刚刚 BGM 好像有点太大声，然后就这样吧，踩这个应该没事，没事，哎，铁的，好吧，也没事。就，哎，哦，这个是机车，哦，原来如此。剧情三，警卫北北。你知道最近为什么上班的人越来越少？我不知道，每天都站在这里守卫。哦，就这样。哦，呀，这不是，哦，不会，这不是口，这绝对不是跑酷。跑酷不可能长这样。我没有卡，我怎么打卡？就他妈的。Hello， 哇哦，要把你 K 死吗？是这个意思吗？因为你下面有踩着一个压力板。Oh, you can. 哦，你的鞋很厚哎。Oh, you can. 哎，哇哦，太棒了，大门。What the fuck？ 这他妈的不算。对呀，哦，对呀，作者这。好吧，我刚没看到这是木门啊，哎，我要打卡才可以进来，好吧，算了，这太快了，成就宝石，我太快了，不算，我以为是要打死警卫北北才会拿到那个打卡的东西，结果剧情是打达的报告。开工了，赶快把昨天没做完的报告打完，然后给老板看看，或许这次老板会采用我的计划，说不定这是我花计划也说不定，这是我花了一个月的时间才弄出来的。去老板第一办公室，应该没藏东西呀，没有那么狠。哇哦 ，Go， 没东西，哇、哦。这真的没东西，真的，不要骗我哦。好吧，好像真的没东西，好烂，纯粹只是垃圾桶就是了。二楼，先把这些放进去哦。OK， 巨型屋。哇哦，铁门。老板不在啊，去问问同事。同事林迪雷多。应该只有这边，哇哦，同事，你看我直接翻墙进来，没东西，这边也没有，猜想 ，OK， 那这边是否，这个像，没事。哇哦，剧情六分之一。嗨，看到老板吗？他可能还没来哦。可以踩吗？不行，他可能还没来。然后嘞，现在嘞，所以现在嘞，你要干嘛？走这边哦。这边一个箱子，剧情六分之二。嗨，你有看到老板吗？他好像去跟他的小学同学去吃大餐了。
这是那个像木材办公桌的同事跟我说的。哦，谢谢你告诉我。像木材吧。哦，老板办公室钥匙。为什么他会有老板办公室钥匙？这个嘞，没东西。应该都没东西。那应该没有。OK。老板办公室钥匙。是这个吗？好像不是哦。好像又是呢。哦，那还是走过来。哎，不，放错。OK。哇哦。讲。生牛肉。可以附魔诶。没有等级剧情七，对，没有错，剧情完全正确，这样好吗？老板不在就这样硬闯，第一次进老板的办公室似乎有点神秘感，把报告放在老板桌上好了。提示：把报告再丢在凸起的半砖上。凸起的半砖 ？What？ 是在这边？是否？我的报告是这个吗？没有。哦，这个。哇哦，哇哦！对啊，这作者到底是怎么做的？好帅哦。拍完真的要问作者好多问题。这是哪里呀？哪里？哇哦，哇哦！救命！哎呦，我被吓到了，好恶心！哎，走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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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成就钻石，黑暗中的秘密，哈哈。所以这算不错啦，这样也是一个成就。重点要怎么上去 ？What the？ 哦，这我有眼了。跳针，跳针，这是才。哎呀，员工的心脏，变态哦，乱拿别人心脏。吓死我了！这里是哪里？好可怕！为什么会有人头？这些人头怎么长得像我的一些同事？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达达在箱子中找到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：“给警卫的一封信，等我回来，我们俩一起。”把剩下的员工全部叉叉叉死掉，似乎认不出叉叉叉是什么。哦不，事情大条啊！原来员工变少是因为不管了，先把警卫北北杀，我看已经杀掉了，最后再想办法逃离这里，拿着剑去把警卫给杀死。有剑吗？有剑吗？听到什么声音？有剑是否？拿着你的头去杀！哇哦，原来在这，复仇剑，复仇者联盟，没有，冲啊！啊，冲啊，冲啊！哎，等一下我迷路，冲啊！你怎么不见了？我要杀你耶！喂，已经被我阿斗肯 K 死了。这边大门钥匙，不会吧？就这样结束了。哇、wow, 哦 ，special 呢？哇哦，你带着公司里的同事跑出来了，告诉他们这个可怕的事实。然而，在逃出的途中撞见了老板，你在愤怒下拿起手上的剑把老板给杀了，捡回剑把老板杀了，水哦！老板是谁 ？What？ 哇哦，老板就是你。我杀了，对，这就是我的使命。耶，同事们。在平凡的日子，也有那样的不平凡；在和平的世界里，也有正那样的不和平。游戏结束，谢谢游玩本地图。
请把成就宝石全部放到箱子内。我就四颗呢，拜托姐。感谢游玩本图，作者什么吧吧吧吧，游戏结束。怎么办？为什么我没有找到全部的钻石？好吧，哎，可惜呀、啊。这些放进去，我拿着我的复仇之剑就好。站在哪边好呢？好，站在这边。好，不要穿西装了，好丑。站过来一点，站过来。好，好，很好，就这样。好，那就这样，谢谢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点一下喜欢。想要追踪我的最新动态，也可以点下订阅哦。好，那就这样，谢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